地理非常难啊。然后平常我们还讲劳动。大家好呀，我是1BT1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最近看了大家很用心的评论啊，当然我也有很用心的回复啊。每一条评论我都是看了的，然后我都非常感谢大家的喜欢。然后呢，我就最近看到一条比较有意思的评论啊，就是说宝宝你那个平常上学的学科是怎么样的？然后就是那学科是怎么样的？然后我就觉得这个问题非常的好玩啊，所以说今天给大家展开细讲一下。我们这边是分为主科、副科和那种类似于娱乐的学科。然后主科就是大家知道的语文、数学、英语、物理、化学。然后呢，别的就是那种副科，它就是政治、历史、生物、地理。然后我们这次先从主科开始讲啊。语文就是大家都知道吧，就是中文，就是中文而已，仅此而已，没有别的意思，就是中文。然后英语就是它，然后我们的英语也是非常难啊，真的非常难，我觉得非常难啊。政治非常难，这里他是在讲语法，然后怎么样，然后平常我们还要讲，还要讲这些东西。然后英语呢，英语我们也有很多的卷子，然后就拿这一套来说吧。就是这种完形填空，然后这种表格题，还有这种，反正非常难。然后等会儿打在屏幕上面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这个其实我们大约半天的作业。半天的作业其实这个也是很多了，我们还有5张卷子没有拿出来而已。然后过了它就是我们的数学，没错，数学非常的难，超级无敌难，就已经难到我不知道用什么话来说了。看见吗？这都是基础题啊，就是最基础的东西，基础。给你找一个稍微难一点点，这是我们的作业。看得见吗？它的题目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过了呢，就是我们的副科。我们的副科是每上初2的时候结业2科，然后初3的时候结业2科。然后我们前段时间不是上个视频说过了吗？我就是刚刚把那个生物地理给结业了呀，然后考得非常好，还是那句话非常好，还炫耀一下。然后这2科呢还是挺难的，语文、数学、英语，他们是一共有6本书，然后加起来就是18本书，3年的话。然后物理、化学等会再说吧。然后先讲他们生物地理啊，非常难啊。就我自己觉得生物稍稍的容易一些，但是因人而异吧。有些人觉得地理很简单，我就是那个觉得地理很简单，然后不对，我觉得生物有时候难，有时候简单，但是地理我就感觉一直有点简单，结果发现地理考的最烂哈，虽然还是过了，因为地理还是比生物差3分。然后呢，过了就是我们的历史，我们的历史分为中国历史和世界历史。然后世界历史呢，就是讲全球各种各样的那种偏重要性的事件吧，怎么可能全部学完吧，累得累死。什么古希腊呀，什么查士丁尼法典、拜占庭帝国，然后还有日本的、莎士比亚的，反正什么都有，莫名其妙的啥都有。就大概就是全球最重要的那些，全部给你拉通讲一遍吧。然后过了就是我们的中国历史，你看我这贴了个贴纸，同学送给我的，上面写的是今天搬砖不狠，明天地位不稳，非常接地气啊！我觉得这个贴纸非常扯。然后
我们的历史就是要讲中国的一些事情吧，毕竟我们就是中国嘛。然后就是因为历史，我们国家的历史也非常的多，然后与此同时呢，事情也就非常的多了，就中华上下5000年就得给你讲完的感觉。然后我们现在毕竟已经8年级下册了，马上就要彻底进入世界历史了嘛。是怎么说呢？世界历史给我的感觉就是，比中国历史要好学一点，因为它的那个时间节点就比较特殊有些。但是这个历史就不一样了呀，这个就不一样了呀，它非常密啊，可能1年会发生一堆事情啊，就真的很难背，很难背，很难背。而且我们现在已经学到了大概是2008年左右吧，就从1949年然后到2008中间发生了一些事情。特别是什么开什么会啊，那些才真的难背。然后过了呢，我看一下，政治的话，政治就是讲一些思想品德的，就不管它了。然后过了就是我们的个物理，因为我还没上初3，所以还没有化学。物理我们这一届有点倒霉，就是正好改版了新教材，就又要难一点了。但是还好，只有物理和化学这2科被我们踩中了新教材，别的就没有背哦。然后我们的物理就是感觉每天上课要把脑子给献祭出去，然后上完之后大脑基本就烧没了。反正就是感觉上完物理课这辈子都有了。感觉怎么说呢？反正物理就是难，很难于上青天，就真的特别难。就是虽然你看似它的题目不怎么难吧，但是它就是真的就是莫名其妙，它的公式有一堆，就比如说那个求 F 求压力求摩擦力那些公式，它每一个什么匀速的时候呀，然后不是匀速的时候啊，然后求记不记阻力不记阻力的时候，公式都是不一样的。然后你这些排除了就算了嘛，它甚至还要给你讲一点点那种怎么说呢？哦对，它就同一个球同一个东西的公式，它可以有一堆算法。然后你假设大 G 等于 m 小 g， 就是重力等于质量乘以10牛每千克嘛。然后它求出来之后，那个 m 还可以再等于什么什么什么，那个 n 等于不了别的，就反正就是怎么说呢，很难。然后就是我们的兴趣类的学科吧，就偏兴趣类的学科，就是美术和信息技术。然后信息技术，我前2天我刚刚考完了那个，它的结业考试啊。其实我也不是很懂为什么会有结业考试这种东西。这样子，它的里面就要教你各种各样的东西，就比如说这种3D 打印。它虽然我也没有打印过呀，反正它就是教了。然后呢，它还会3D 打印的前提是什么？它就是需要让你3D 建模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建模软件我真的很想吐槽，太卡死了，而且非常难用。他教你做什么爱心钥匙扣，然后上面给你写个 love you 的那个 love， 反正很好笑，也很招笑啊。然后呢，这是我们的美术，我们的美术分为赏析课程和我们的那种绘画课程。这个是叶麻的调，看就有这种赏析的这种。然后他赏析完了之后，他就会给你几张地图，他就会给你看嘛，下面写学生作品，学生作品就是想让你模仿他们，然后去画一张。然后当然就是像我这种啊，就本来就会的那种嘛，就基本上就随便画画就满分了。但是那种不会的同学只能照着画，非常可怜。就明明一点都不喜欢美术，但是偏偏还要在美术上面就是花这么多功夫。就是我们平常上课的时候，特别是上赏析课的时候，他就会把每一幅画的那种背景故事，然后谁画的，然后来告诉你。我觉得这样的话还挺好的，虽然看不到真画吧，但是这样的看着就已经感觉比较牛，不是比较牛逼啊，就非常牛逼了。感觉看他们画的这么精细，感觉快死掉了。但是我觉得吧，就
现实中看他们这个画跟那个画肯定差距还是太大了。虽然这样子看都很牛逼了，不知道现实看长什么样子。然后过了就是我们的，过了就是我们的历史，哦不对，不是历史，是我们的劳动课。劳动课有3本书，但是每周只上1节课，这是3本书只能拿给我们自己看着玩。然后这一本呢就是统发的这种，劳动教育，但是好像只有7年级才有，我们8年级就没有了。那个劳动老师啊，就给我们自己讲，它里面要教你什么雕刻、印章啊，然后就各种各样的劳动的东西。他初一上课的时候，他大概就是教你一些做家务那种修理东西，就是日常的基本那种，能力吧，就偏能力向的。怎么看？这还有包粽子，这是国外好像没有哈，就是这边的特色美食啊，中国特色美食啊，怎么感觉有搞笑呢？然后他还要教你，哦对，这个挺好玩的，这个我玩过，这个叫扎染，就是准备一个白色的那种衣服，然后你拿那种橡皮筋把它搅在一坨，就拿橡皮缠了之后，就还是有点手法在里面的。你缠好了之后，就往里面那种类似于蓝色的墨水一样，让我看一下，我都忘了。哦，对，先对织物进行缝制、捆扎，然后浸染，然后织物上印出的东西，反正就是有象征和谐美满、辟邪吉祥之意的图案。这种就是这种，看到这种蓝色的染出来的，就好像是那种植物里面提取出来的东西吧，或者是染料，对，有些是染料，有些是植物提取出来的。植物提取出来的我做过一次，还有点淡淡的草香啊。然后这本是成都历史和四川的介绍吧。我的鸟飞走了。然后呢，这2本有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在四川嘛，所以四川人肯定要学点四川的东西的。它就有一些就是特殊一点的，成都历史就讲的是单独成都的，然后就其他区的应该就没有，就只我们成都才有。它里面就会讲一些什么遗址公园啊那些之类的，什么宋代的、唐代了，反正各种时代的不一样的程度吧。然后这个四川啊，大概就是给你，其实我觉得这本书更适合省外的人看，毕竟我们省内的都知道这些地方在哪。看了，它就是讲的一些成都的特色景点，然后一些好玩的地方吧，还有一些它那种偏细致性的，什么类似于什么英雄纪念碑那种的，就是反正，哦对，三星堆很牛逼的，不知道你们听没听过，反正我们这边三星堆都知道。而且三星堆就在我老家的旁边，已经去过很多次了，也不想去了。反正他讲了各种各样的。然后呢，好像就没什么要讲的了。然后下一期我们就来讲那个，就很多宝宝就觉得，看主播，你这里这个桌子怎么这么多芥川呀？然后是可以讲这个，终于讲到我的心巴上了，太好了。就是非常多的小东西，然后我们下期再来讲，拜拜。